许卿家和高正不能留了。是。殿下，宁王还在殿外候着呢。还没走。你没有告诉他本宫身体抱恙，不见吗？宁王说，今天若是见不到殿下，就不走了。那让他进来吧。是。太子殿下，免礼。臣不告而来，还望殿下恕罪。你我兄弟，不必这么生分。谢殿下。大哥今日进宫，可是有事？臣确有一事，想问问太子殿下，是否还记得8年前的南疆动乱？当然记得。若不是大哥神勇，将来犯之敌拒以境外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殿下谬赞了，臣当年只是惨胜而已。当时粮草将尽，可补给却迟迟未到，将士们只能杀马充饥，兵行险招，夜袭了南人的粮仓，这才退敌。可等南人退却之后，出征的将士们也食不存一了。我记得，当时负责调粮的是户部尚书钱成宇吧？因为此事，他也被革职查办了。殿下，我近日意外查到，当年户部已经筹足了军粮，却因为一纸调令，不得不调往他处，才使我军断了粮。调令？什么调令？我记得当时连宫里都节衣缩食，为前线筹措粮草，怎又将军粮调往他处？这是谁签的调令？若真有此事，那便是欺君之罪。这签发之人，正是殿下。殿下，你怎么了？要不要传太医？不必了，来人！不必，只是染了些风寒罢了，已经服过药了。你刚才说那签发之人到底是谁？此人能够不通过中书省，而直接命令户部调运军粮，只能是副太师。皇兄可有证据？那份调令呢？那份调令被副太师销毁了。那便是无凭无证了。无凭无证，皇兄便要这样无端攻讦朝中大臣吗？皇兄近日在朝中的动作，太师早就提醒过本宫了。本宫多次跟他保证，皇兄绝无他所揣测之意图。如今看来，也许是本宫错了。殿下，臣绝无二心，但有些话，臣不得不说。上庸的银矿案，襄州的南丰寨药材垄断，据臣的了解，都是副太师欺压百姓、贪腐敛财所行之事。臣知道，
傅太师是殿下的外祖，是皇后的父亲，更是官家的老师。可正因为此，他利用自己的位高权重，大行结党营私、独断专行之事。这不是朝廷的蛀虫，还是什么？放肆！殿下，本宫累了，南华，送女儿出宫。殿下，切勿操劳过度，臣告退。本王记得上次面见太子殿下的时候，在他身边服侍的是另外一位公公。回宁王，奴才刚到东宫不久。之前那位公公呢？这，奴才不知。殿下近日是否经常咳嗽？这，奴才。罢了。好好照顾殿下。是。今日我面见了太子，太子应该不知道当年之事。你可将狱中良所言告诉过太子？太子对傅太师颇有维护之意。如果拿不到那封调令，狱中良所言也只是一家之言，做不得评证。但如果太子得知了狱中良那封信的存在，让我们把它交出来，我们是交还是不交？宁王所虑极是，若是太子真想包庇傅太师，我们就这样贸然地把信交给他，就等于失去了最后一道凭证。虽然军粮之事与太子无关，但他若想一心维护傅太师，对其恶行视而不见，我们又该如何扳倒傅太师啊？太子毕竟与太师血脉相连，自然会维护于他。但太子亦不是是非不辨之人，若是证据确凿，他也断不会置江山社稷于不顾。今日我还发现，太子似乎在咳血。咳血？可朝中从未听闻太子身体有恙啊。我出宫之前询问过太医，太医说从来没有接到过东宫的传唤，而太子身边的进士最近更换频繁，所唤之人最后也不知所踪。看来太子应该有隐疾。咳血并非轻症，为何不唤太医医治？若是东宫重疾难愈，为了江山的稳固，官家也许会动唤太子的念头。此事是太子和太师绝对不愿看到的。如果东宫的进士位频频更换的话，肯定是不愿让外人知道，从而将此病埋下。若真如此，倒是更难办。为何难办了？若是这样，恐怕太子会将王爷视为敌人，还会更加竭力地保住傅太师，因为他认为王爷此举想扳倒傅太师，是为了争夺他太子之位。我绝无此意。可太子和太师又岂会相信啊？否则傅太师当年又怎会逼户部调走军粮？为的不正是希望王爷不能以军功和太子相争吗？我们只好做最坏的打算，就是太子会不顾一切地站在太师的身后。所以当下我们除了继续搜集太师的罪证之外，我们还要弄清楚太子到底是否患病，患的又是什么病。咳血并非小事，不可能无药自愈。他既瞒着宫里，
想必一定是在外面找了大夫。那我便去城里的医馆查一查。暂时不必了，此事如此隐秘，想必一定不会去知名的医馆里面找人。哎，对了，玉娘身上的案子，你查得如何了？前几日我一直在开封府调查当年那起失窃案，可是报案的那户人家早就搬离了京城，我一时也无计可施。怎想，贾相知道了我跟玉娘的事之后，私底下命大管家帮我们查调此事，已经找到了那户人家，他们也承认，当时确实收了钱财，报了假案。玉娘的还捕文书，近几日就会撤了。那这是好事啊！哎，如此甚好，玉娘一定会特别开心的。哎，对了，你和玉娘的婚事也该提上日程了吧？过几日便是玉娘的生辰，我准备趁此机会向玉娘提亲。你个闷葫芦，终于开窍了！我当初和阿娇还打赌来着，赌你一定不会先开口，一定是玉娘先开口跟你提的亲。亲家，啊？即使再难，我们也一定不能放弃。一定。哎，小心小心！阿娇，依我看，咱们今儿就先回去休息吧。为什么呀？我在医书上看到说，这孕妇不能运动过量。你这么来来回回的，我心里不踏实。你不踏实什么？主要是你今天的步数太多了，我是怕你这么走来走去，万一把孩子给走没了，这可如何是好？什么叫做把孩子走没了？这孩子是怀在脚上的吗？再说了，我这白天在玉满楼也走了一天了，也不差这几步。阿娇，这玉满楼咱们坚决不去了啊！现在生意也越来越好了，还有玉娘在照看着，不会出什么岔子的。你就在家安心养胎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是说我在玉满楼也是多余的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老板，把你们家最贵的布料给我拿上一份来。客官稍等。客官，您请过目，这可是小店最上乘的布料。竟然真是他，看他那鬼鬼祟祟的样子，还能有假案？那便按咱们商量的法子办吧。来而不往非礼也。玉娘，阿娇，玉娘，我刚听说啊，咱们城里面来了一批西域客商，带了好些个特产，什么茶叶、香料、酒啊什么的。可是我对茶叶也不懂，要不你跟我去一趟？
可是要是你我都去了，谁留下来看店呀？线下店里也没什么客人，不碍事的。好吧，那格桑，要是有什么事，记得及时找我们。好的，玉娘姐姐。走走。义父，为何不干脆把这封信烧掉？你知道为何当年钱成宇宁可抄家入狱，也不交出这封调粮令？哎呀，这就是他聪明的地方。他后来虽然被处死了，但是他却保全了他的家人。若是他交出这封调粮令，事后宁王问责，朝廷怪罪下来，他又拿不出凭证证明自己是奉太子之令行事，老爷便不会保他，必是个满门抄斩的下场。哎呀，我知道老爷太多的秘密了。发生在钱成宇身上的事儿，将来未必不会发生在你我的身上。这些东西就是我们的保命符。事后若是老爷问起，你便一口咬死说信件无法偷出，只是找了个机会烧掉，明白了吗？嗯。这是枯草伞。既然信已到手了，许清家他们几个便留不得。此毒杀人不留痕迹，你师兄费劲当年就想以此毒毒杀宁王，结果误杀了他养在外面的女子，错过了机会。这是你们道门的不传之秘，该如何使用你应该很清楚吧？哦，你不是说许清家他们几个最近经常在一起议事吗？找个机会，将知情者一并都毒了。义父，既然已经拿到了那封信，他们便再无证据可以指认傅太师，是否一定要取他们性命呢？你心软了？格桑并无此意，只是师兄之死只与许清家和高正相关，我不想把那两个女的牵扯进来。看来你是又忘了南疆道门一脉，因何差点惨遭灭门？门内弟子叛变，爹爹作为掌门，却因妇人之仁未加以惩处。你这不是没忘吗？除掉他们是老爷的命令，违抗命令什么下场不用我告诉你了吧？老爷当年可以保存道门的命脉，如今也可以随时随地的毁了它。还是说你想因为你的一时心软，让整个道门与你陪葬吗？
趁着他们现在还没有发现信件丢失，赶紧找机会下手。各桑遵命。两位，里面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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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两位。前两天我跟你说那个事儿，绝对不要错，包在我身上。给您添点水。谢谢，好，谢谢。谢谢，李兄，交给你了。那边都照顾一下。好的。谢谢，放这吧。好，谢谢啊。请慢用。袭击高正和玉娘的2个黑衣人，查到是谁了吗？太师府的人没动，我怀疑很可能是道门的人。怎么又是他们？王爷，还要我继续查下去吗？罢了，就算是知道他们在哪儿落脚，我们也没有办法把他们抓起来。有另外一件事要交给你办。岳丈大人查出，每逢初一、15酉时，宫门关闭之前，总有一个太师府的人通过张公公，把一件东西送进宫内。明日便是初一，你一定给我查清楚，送的到底是什么东西。是。大人，时辰到了。再等等。关门。也有死讯，白毛包纸将花鹿、獐子等物赠与心爱之人，古已有之。此物对我意义非凡，是我父亲求娶之时赠予母亲的。以前我不懂男女之爱，一直视儿女情态为矫揉造作之举。但自从遇到了你之后，我才发现，原来这人世间竟如此美妙。在不觉中，你也改变了我的模样，使我眼中有了柔软，
心中也有了光亮。我很喜欢现在的自己。只手提书，浓情过，却留发丝绕前缘。玉娘，你可愿嫁与我为妻？待到青丝如雪时，照尽双影，晓月前。鹿角，我收下了。阿九，我今天太开心了。高正和玉娘要成婚了，我也是马上要当爹的人了。现如今，只要把傅太师这个蛀虫拔掉，替玉娘她爹平反，这一切就都完美了。快睡吧。怎么有蚊子？就你这满身酒味儿，蚊子才不乐意叮你呢。快睡吧。莫非真有蚊子？的药味。先生，学生回来了。周先生说，如今玄丹的药效不如以前了。废话，龙骨和人参都不够了，只能少放。
疗效当然不如以前。这件事前2天我跟周先生谈过，巧妇难为无米之炊，没有药，神仙都没办法。下一批药20天以后才能到，所以啊，省着点用吧。先生，我算了一些，如今咱们这些药材，应该还可以支撑20日左右。如果接下来配药的话，我看还是足量吧。周先生也说了，下批药材啊会尽快送过来，估摸着应该要不了20日了。周先生怪你了。痨病本就难愈，你看这才减了2分药，病人已经感到药效差了，减少了药，尚能延缓他的病症。要是断了药，后果就不堪设想了。可是先生，如今这些药材实在是太难凑了。咱先不说这龙骨和人参，那是可遇不可求吧。即便是这100年的龟板和那猪牡丹，那也是有价无市啊。还有那长白山上的黄精，那可是生长在崖壁雪缝里的。据说啊，100个采药人里，顶多回来3个。这件事与我无关，我只管制药。我就是有一事想不明白，这些药金贵难寻。我记得当年我在宫中的时候，太医院应该还有库存。这次的玄丹是送往宫中的，病人的身份又贵不可言，为什么太医院不去制药啊？我的方子又没有私藏，岂不怪哉？先生，慎言。我也没兴趣知道，今天就到这儿吧，谢谢了。先生您慢点。这几种药材都是极为罕见之物，宫里也是少有储备。刘太医，你可知道这些药材是用来治疗何种病症的？长白山黄精有补气固元之功效，龙骨可安神延寿，猪牡丹研磨成粉，可用以凝血，皆为异常之珍贵。往往在其他药方中添加少许以辅之，应对其他不同的病症。那可否医治肺疾？肺疾，这么说来，太医院似乎有一张偏方，是之前一位黄姓太医留下来的，是说用这几味药为主，辅以数十种药材制成玄丹，可以医治肺痨。但这偏方在医书上并无记载。用药有如此的金贵，一颗玄丹就要耗费几百两白银，痨病又需经年累月的服药。试问，这药方如果有效，何人又经得起这种开销啊？所以太医院从来就没有人验证过这药方是否有效啊。麻烦你了啊，不敢当。家权，送送刘太医。看来太子的确是患上了严重的肺疾，所以才会时常服用这玄丹。刚才刘太医讲到，这太医院便有配制玄丹的药材。太子是储君，宫内绝对不会怜惜任何钱财去给太子治病。为何这傅太师还要偷偷的从宫外运送？他这些年贪墨的钱财，大半都搭进去了吧？
废疾自古难愈，即使侥幸治愈，但身子也会大不如前，甚至还会影响寿辰。天家子嗣若是患上了痨病，往往会失去继承大统的资格。若是让群臣知道了此事，说不定会有人上书官家，恳请另立太子。所以，明知是个销金窟无底洞，太子和太师都要把此病瞒下。那这岂不是傅太师贪赃枉法的最好证据？以傅太师的俸禄，即使是加上这些年官家的赏赐，也难以支撑如此开销啊。只要我们将2名药师抓来细细审问，之后再押去刑部，看他如何抵赖。不妥，那2名药师只是普通的药师，他们只是在尽医师的本分，治病救人，何罪之有啊？若对他们行逼迫之事，非君子所为。成大事者不拘小节，况且只是审问他们，并不会加害于他们，大不了事后我再去赔罪便是了。我只是怕此时会彻底将王爷推到太子的对立面上去，何况王爷近日在朝中有所作为，更是接下了开封府尹一职。即便太子殿下之前对王爷没有猜疑，此事过后也会有所防备。如若我们真的要扳倒傅太师，就等于是将太子的病公之于众。倘若太子在此期间发现这2名药师有恙，岂不是逼着他与我们为敌？如你所说，此病必然将王爷和太子推至对立面。那既然无论如何都绕不开太子，何必忌讳？玄丹之事，的确是一个能扳倒傅太师的突破口。诚如卿家所言，我们如此行事，后果将不可估量，甚至会引起整个朝堂的动荡。王爷，此事对你影响深远，如何抉择，还希望你来定夺。太子聪慧善良，未来一定是国之明君。本王不想因为这件事，让太子殿下心生怨怼，逼得他和傅太师同流合污。所以本王决定再去面见太子一次，待面谈之后，再做定夺。卿家，你觉得王爷会去对太子说些什么呢？我觉得王爷会劝阻太子殿下不要这么轻信傅太师。我猜王爷会将这些药材放在太子面前，并告诉太子已经知道了他废疾之事，并向太子保证自己绝不会觊觎太子之位，让太子不要庇护傅太师。怎么，你好像不赞同王爷此举？为何？若废疾之事公之于众，太子之位是否能保住，其实不取决于王爷想或者不想，而是取决于官家和朝臣是否为江山社稷考虑。除非王爷做出了罪无可恕之事，自毁前途，彻底没了继承皇位的可能性，否则太子殿下如何敢放心，又如何敢放弃掉自己最大的助力傅太师？所以，劝服太子殿下绝非易事。你既然明白这一点，为何刚才不劝阻王爷？在下都能明白的道理，相爷又岂会不知呢？相爷之所以没有劝阻，是因为有其他的考量在其中。你才去了户部几日，竟学得如此滑头。唉，我非不想劝，而是不能啊。王爷
是个重情良善之人，非常在意于太子的兄弟之情。重情良善有何不好？作为普通人，自然是值得推崇的品德，可为官为王，私情小义，则不可取。善恶岂有大小之分？品性岂有官民之别？有，当然有。肩上的担子不同，善恶便不同。100个人和1个人的性命，孰轻孰重？自然是一样重要。众生平等，岂能以多寡论轻重？那行军打仗为何有断后一说？这难道不就是牺牲小部分，保全大多数吗？是。敌军围城，粮草将尽。若将粮草都供给官兵，也许终可退敌。可城中的百姓将会饿死大半。若是将粮草都供给百姓，官兵无力抗敌，兵败后，城中的百姓将面临烧杀抢掠，而敌军更可长驱直入，攻克下一个城镇。你若是作为城守，又当如何抉择？为官不为圣，为圣不为官。朝廷官员若是都以普通人的道德爱憎作为为官的准则，那并非是真正的为百姓谋福，而只是求自己的清明而已。